大家好，温度越来越高，咱们的法式度夏呢，在高温的时候难免会出现一些烂掉的黑浮的，这种养的多了一般都会出点问题，尤其南方地区这种基本就不可避免。遇到出问题的法式，咱们及早发现了，又把好的侧枝给它砍下来。由于温度比较偏高，这种砍下来的头你再想扦插基本是长不了的，它也不会发根。我们把它扦插在土里边吧，再浇点水，它这种出现黑腐烂掉的概率会更大，所以这种夏季高温出现问题了，砍下来咱们尽量给它放在阴凉的地方。这边这颗法式叫做鲜墨，这种在上面这里太热了，在我们这边基本是度不了夏的，这颗我也给它一起搬到下面，就是搬到二楼阴凉的地方。砍下来的那些头咱们放在这种阴凉的地方，它比放在热的地方肯定是要经得起消耗的，而且也有概率能度夏，你就丢在旁边就行了。这边这些法式也是丢在这里的，基本就不用管，这些是没有种在土里面的啊，只是架在这里，那些根基本也没扎在土里面，也不会捂着。我们可以把这种烂掉的法式给它放在土上面，或者放在一个空盆里面，这种土呢你给它拿个东西架住，给它通风好一点也可以，最好不要给它压到，因为咱们侧面丢着放呢，它那一面接近地面的地方可能不太通风，那样也不太好。咱们放的这种地方尽量就是比较阴凉嘛，又有一定的散光，我这边的光那边照过来还是有点亮度的，这么丢着就行，也不需要浇水，等高温下去再说。